来念闽南囡仔歌。草妹讲三，草妹讲前红裙要倒去，要看牛，牛倒去，牛卖银，银倒去，银带车，车生囝，囝看鸭，鸭生卵，卵请客，客放尿，尿压菜，菜开花，花结籽，籽煎油，油点火，火喷敷，后壁一只老乌龟，乌龟咧孵卵，鸭狗双下装，恶甲无人问。华语解释闽南语儿歌。恭飞黄三，恭飞黄穿红裙，要去哪？去看牛，牛哪去？牛卖银，银哪去？银娶妻，妻生子，子看鸭，鸭生蛋，蛋请客，客拉尿，尿浇菜，菜开花，花结籽，籽榨油，油点火，火喷灰，后面门一只老狗乌龟，乌龟在孵蛋，阿狗双法旋，凶恶的没人敢闻问。本影片的闽南文字和音频都是由台湾的许峰都老师提供，多谢许峰都老师，感恩。制作于良人，逐家轻松来学闽南语，主编。请支持我，请点击 subscribe， 再按小叮当。按这里进入逐家轻松来学闽南语脸书专页。按这里看更多同系列影片。